啊，你这些工课了，差不多做偌久？即个正经工课我做差不多10档，哦，真长。做差不多10档吼，啊怎去用 lay off？ lay off？ 嘿啊，裁员啊。为什么？迄阵啊，公司有甲东边另外一间公司，像咱Dynamic合作，要开发一只新的飞机，叫做 A12。A12 是毋是战斗机？是 attack。attack 就是讲伊战斗机是伫空中咧相拍的。attack 就是会讲拍涂骹的。哦，空对地。嘿，会当伊分做 fighter、attack、bomber。bomber 是咧去落炸弹的。attack 是咧进攻的。普通 fighter 是咧守护的啦。哦，若对方有飞机来，我做来甲你拍安尼啊。你讲的即个是迄个倒一公司迄个？伊就是卖斗伫迄个 flight safety 的迄个边啊。迄个。所以迄个 flight safety 就是互迄个。民航机吗？只要全部拢战斗机。没有。拢战斗机。哦。拢战斗机。较早上好的战斗机就是拢遮个啦，即摆输人啊，即摆其他的公司有做较好的战斗机，较早的战斗机遮个上介好，全世界上好一只，台湾拢袂使买。哦。F15、F18。拢是遮。拢是遮做。哦。啊，迄阮拢插无着。你都插不着。我是无插着设计的部分啦，我是插着后手的支援。啊，所以你讲，因为伊是寄另外南部的遐，跟公司合作遐。伊合作做一只迄落 A12。哦，啊 A12咧做，伊个无要求你再用新的技术来做。哦，所以阮公司引进足侪新的技术，迄种头一代的拢还佫无人做过技术，啊我有去叫伊参加。啊，迄个技术去美国的即个国防工业是足趣味的。你即间公司做，你就爱分工课互别个公司。你工课分了少个公司的迄个州会甲你 support。有个公司伫别个州你分配无少，迄个州就会甲你反对。会甲你做工做房。会甲你叠。啊，所以你较通找着，无可能50州拢找着，所以就是有一寡州，就是变做你会对着州啊。啊，反正就是安尼变甲毋知啥物代志去互因讲一个倒来，伊讲停起来，即个飞机毋做啊。啊，毋做甲你有关系吗？啊，毋做，啊，阮请较侪人咧做啊，就咧裁员啊。哦，恁迄阵入也是因为即只飞机吗？无啊。嘿啊，你的工课毋是属于一个资讯的物件。对啊，阮咧做的吼是逐只飞机阮拢插无着，阮无分飞机啦。是啊。工程师啦，操作员啦，因有分啦。阮是做一只飞机，我就是共咧做只飞机，别只我拢无插啦。对。啊，阮是逐只拢用共款即个系统，阮逐只飞机我拢在插。对啊，裁员结果会裁着你。裁员迄物件，迄咱无就拢无想着，拢袂去想的。而且公司讲要裁员，就是讲安尼我加2万个人出来，嘛要总共我要减2万个人。毋是讲即摆现伫即只飞机咧做，即个人所有拢甲裁啦，毋是啦。伊规个公司找2万人出来裁啊。啊，遐个人有个人好用的啊，伊佫倒转来啊。啊，所以逐摆公司讲要裁员吼，其实拢是咧利用迄个机会咧换货啦。你本来不管是就拢会有一寡人你无爱用的嘛。啊，就是讲到一旦发生事件的时阵，你就是遮个人扫。啊，所以你是伫迄批内底。对啊，我就去互因点着啊。啊，迄我知影讲，我有感觉着讲，我有可能去互裁着，是安怎呢？啊，证明我的老板、我的经理，咧甲我通知的时，伊就讲一句话，我讲无影，无毋对，就是迄个事故，伊讲，到现在恁某还佫有工课。哦，伊迄阵就讲啊，加裁。啊，阮2个人共遐，所以裁一个，因袂感觉歹。歹势。嘿。啊，咱有个人厝里工一个人咧趁钱尔，咧甲裁咧，迄个足艰苦心的嘛。对对对。啊，阮2个啊，拢伫共阮共一个部门，共一个 team 嘛。哦，真的。嘿啊。哦。啊，所以
伊甲我查咧，伊在咧拣人的时，当然这我着优先的啊。是咱那毋是猜恁某，是猜。是啊，阮某好用啊，阮某伊迄技术人员足好用啊。哦。伊做了诚好啊。阮有哪是技术人员，总是阮较无共款的技术。阮即个工课吼，较侪人咧抢。哦。因为迄个技术的要求较无遐悬。虽然讲我的技术我所有的技术有比别人较好，总是迄你看袂出来。哦。因为咱家己有特别的技术，咱咧用的时阵，人看结果尔，咱毋知讲哦，原来你有这撇步。因为若无认真，互你的老板知影，讲你是安怎做的吼，老板毋知影。我头一个老板，我拢会甲伊讲话，我安怎创代志，要创啥物代志，想要创啥物代志，我拢会甲伊讲，所以伊足清楚讲，我的步有比人较济，我的步有比人较好，对我足信任。拢是佫换过几个老板了，迄我一个错误就是讲换老板了，我无认真去开发，甲老板的关系啦，或者他做伊做伊的，我做我的。所以人毋知影，迄一个美感，我伫遐咧学着伊讲，就是差伫遐。因为有个人，因为遐较有经历，拢是较无技术的人，伊若头路无去，阮迄阵就有一段时间吼，用公司足侪经理人员走出来嘛。后来就讲爱减肥啊，减肥的时就贴经理啊。经理摕着去用摕着，伊再管伊去找看别个头路做做无，所以伊就找你阮即种头路来啊。因为阮即种头路无遐尔明的讲你有啥物技术啦，无遐明的，主要就是讲你会讲话，会听人讲话，会甲整理出来，逻辑上讲人安尼讲绝对你甲整理好势好势，安尼啊。拢是大部分人较毋知影讲，我的特别的技术就是 testing。检验、测试，人别人 program 写出来，我甲测试。我测试过 program 就无百，别人测试过 program 行来拢还佫继续，因为伊顾袂超着嘛。顾袂超着，佫偏偏要测试，我加足侪工具，我咧学迄个电脑的拢咧学比人较紧。我也先做。看东看西，学白，我家己嘛写 program， 我家己写一个 program 去甲伊检查。我叫你讲我怎写，我家己嘛写一个。你写早做出来物啊，我佫用我这甲你检查，安尼吼。所以我的检查就比人较好嘛。所以你嘛有学过这个电脑程式的编辑就对。有啦，迄拢爱学啊。迄拢伫研究所是学的嘛。